面对冲突，你的感觉是什么？你是觉得没有安全感，或是觉得被羞辱，或是被比下去了，或是你感到悲哀，甚至感到罪恶感。两人可以冲突，但是关系可以不破裂，还可以彼此相爱，这才是基督的生命。世界的人是说，你给我看着，不然就是冷漠以待，我就是里面充满了报复，我现在没有办法为君子报仇，3年不晚。世界的人是这种模式，但是我们基督徒不是，我们的模式是亲爱的。我们每一个人都会遇到冲突，或许我们也没有办法改变别人，但是我们能以正确的方法回应，就是持守平安、喜乐、良善、慷慨和谦卑的灵。冲突的时候，最刚强的战斗姿势不是反击，不是打回去，不是